就是倚仗着别人的善良，别人对你们的同情，别人对你们的一个放纵与包容迁就，你们呢就这么践踏别人的善良吗？李老师，事儿就是这么个事儿。李老太太也这么大岁数了，是吧？我也不想闹得太难堪，咱尽量是给她好好说啊，我也不想报警，是吧？别闹得太难堪了。我能理解，但是这个事儿吧，有一些事儿，或者说有一些人，你对他的同情与善良、包容与迁就，才是助长这种人的气焰。如果说每一个善良的人啊，那么不善良的人恩将仇报，不知恩不图报，那么这个社会还怎么保持美好？以后谁还会做好事儿？当然，我这边肯定就是尽量的啊，去跟这个李老太太去沟通，毕竟岁数大了，是不是？您的意思呢，我也能明白，啊，尽量咱们能协商解决这个事儿，咱们就尽量协商，也不想让老太太付出啊多大的代价，啊，把钱给咱们退回来，最好。但是有一点，可能对于人性来说，您不是很了解，我们经常接触，有些人不见棺材不落泪，而有些人见了棺材他都不落泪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事情发展到最后，啊，他不听劝，不悬崖勒马，不回头是岸的话，那么咱们只能说通过法律，咱们必须要让这种，啊，侵占咱们合法权益的、欺负老实的，这种人付出法律的代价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您一味的忍让，他不可能啊！李老师，你看，李老太太来了，就这老太太，李老太太，哎，李老太太，李老太太，等一下，干什么？我跟您说一下那个。不是，你这水不是随便喝的吗？也免费给我们喝的嘛。不是水的事儿，老太太，不是水的事儿，这水本来就是给你们喝的。我是说一下我那2万块钱的事儿。我没拿你2万块钱，我什么钱拿你2万块钱了？跟你说几遍了，你怎么老磨叽呢？我没拿，我没拿。哎，老太太，老太太，我跟您说啊，这个老太太，拿没拿您心里边比较清楚，啊，谁呀？我给您做个自我介绍，您不用这么激动啊。我这边是这个北京华人律师事务所的，我是一名法务老师。你怎么还找个法务老师来欺负我？你别激动，别激动，老太太，别激动。欺负我这个孤寡老太太。没人欺负您，我跟您说啊，老太太，咱们呢有什么事儿咱们说什么话，是不是？咱们也不冤枉一个好人，但是我们也不可能放过一个坏人。水每天都放在这里，您喝了不是1天2天了。刘老板是什么样的为人，对不对？这杰文斯林都知道，您也知道，啊，师德行善，大公无私。人刘老板是有一个大爱之人，开这么一个小饭店，人家心疼环卫工人，心疼外卖小哥啊，心疼人家这个送快递的，心疼什么拾荒老人，人家尽人家微薄之力，从外边人家就放点水啊，那么供他们喝，供他们那个解渴，免费的不要钱。那么您是干了什么事儿啊？我干什么事儿？我根本就没干好，你别冤枉我。您这样，您这样，欺负我。我跟您说，这个李老太太，我跟您说啊，您也不要老想着走。这个事情呢，事情发生了，那肯定要解决，对不对？如果说咱们不解决的话，那事情那可能就会上升到另一个高度，那么后果会更加的严重，您也会更觉得不堪。您这样。您呢？您也不要这个，您也不用哭啊！咱们上午咱们店里边，咱们好好唠一唠啊！没人欺负您，水您该喝喝，饭您该吃吃。我只希望咱们能通过沟通的方式，对不对？咱们把这事儿解决掉，行不行？咱们上屋里边说行吗？啊，走吧，走，咱们屋里边说。真是欺负人！我是无女的，就我一个老太太。我的天！来，这个李阿姨，来您坐，来您坐，没事，你坐你的。这个李阿姨啊，我跟您说啊，我不知道您是出于什么心理，但是事情已经发生了，
那么势必啊要还人家刘老板一个公道。您说说，如果说事情发展到现在，那肯定会有原因的。那刘老板这么样的一个人，如果说社会都对他如此不公，好心得不到回报，咱们不知恩，咱们不行善，咱们还不能知恩吗？您更何况人刘老板还是一个知恩行善之人，是不是？他为了什么呀？他不就是想尽一尽自己的微薄之力吗？让这个社会变得更美好一些。啊，您还哭？那么您心里边，如果说这个2万块钱是您拿的，我们也希望您能把这个钱拿出来，归还给刘老板。如果说真不是您拿的，我告诉您，我们今天都不会找您。啊，您说您拿完钱，是不是刘老板找你，跟你左一次沟通，右一次沟通，您呢胡搅蛮缠带耍混，啊，人家都不好意思说啥了。您就是倚仗着别人的善良，别人对你们的同情，别人对你们的一个放纵与包容迁就，你们呢就这么践踏别人的善良吗？啊，就这么欺辱别人对您的同情吗？那以后谁还会做好事、好心事呢？谁还会做好心人呢？那这社会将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您没有想过吗？为了一己之私，为了自己的利益，啊，就欺负人家，您让人家好心人啊，施善的人寒不寒心呢？对不对？我们老话怎么讲呢？做人要知恩图报，做事儿要光明磊落。我真没拿呀！你们怎么还找人来，还来欺负我这个孤儿无女的？我不管老人呢！你怎么说你也不相信我？我就是没拿呀！我跟您说啊，我跟您说啊，道理呢也跟您讲了，对不对？事情的原委您也非常清楚。如果说您真没有拿啊，那我们可就是没拿呀！跟你说多少遍了，就是没拿呀！怎么就不相信我呢？是这样啊，我跟您说，监控，您知不知道监控是什么？啊，摄像头拍下来的。我刚开始我就跟您说了，我们没有证据，我们怎么可能如此的跟您对峙呢？啊，大娘啊，啊，我用不用给您看一看呀？啊，来，大娘您自己看一看啊，这个老太太是不是您呢？啊，1点26分，刘老板把这个人家准备给供货商的钱放到那个小桌子上呢，因为人马上就要来。屋子里面有人点餐，人家进来了，啊，人家疏忽大意，刚放这儿进来，26分、28分的时候他出来的2分钟，这2分钟就你来了，打开了这个黑色的袋子，放在了自己的内衣的腋下，跟着你就走了，啊，没有证据，我们能跟您说这话吗？啊？就到现在了，还不承认呢？人刘老板就要您一个态度，不然的话，人家直接选择报警。您知道您是什么行为吗？别说您这拿人家的钱了，您就是从大街上你捡到2万块钱，失主找到你了，你不归还的话，都可以告你。我国就您这个行为，我告诉您啊，李阿姨，啊，我国刑法第270条，侵占罪，侵占他人以非法占为目的的，侵害他人财产权的，是可以处以2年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您这是在违法犯罪，您知不知道啊？
您光哭没有用。我告诉您啊，这个事儿不得以解决，您真是逼一个大善人对您做出大义灭亲的行为呢。您是逼一个好人变成心硬去起诉你。刘老板，我对不起你，我给你跪了。干什么呀？李阿姨，别，我意思，别，李阿姨，我糊涂啊，我因我无儿无女。李阿姨，有这个钱好，我以后有病啊，有什么养老就有希望了。不知道我人家没想到那么多。李阿姨，看见钱就忘了一个人的恩情，就忘了一个人的善意。财迷，你这叫什么？你这叫财迷心窍啊！李阿姨，您以后该来我这儿喝水，该吃饭啊，没事，本来就是啊，给你们准备的啊，也是尽我一点绵薄之力。你是大好人，我就行了，你知道人家是好人就行了啊！就这么好的人，你都能这么去对待人家，以后谁还敢当好人呢？这社会上谁还可以去行善呢？您别哭了，那个钱呢？钱在哪儿呢？钱在家。我告诉您啊，把这个钱您给拿回来。您这也就是碰到人刘老板这种大善人了，不追究你法律责任，不然的话，你这么大岁数了，你有可能都得进去2年。刘老板，我回去给你请啊。您先等会儿，那个刘老板，您跟着这个李老太太啊，回去去拿这个钱。没事，我在这等着，想让他自己去拿去。您听我的，您跟着一起去，把老太太送到之后，把钱你拿回来，你自己回来就行。您听我的，行啊，您听我的，肯定你吃不了亏。行啊。朋友们，为什么我要让刘老板啊，这个带着这个李老太太回去拿？因为我们不知道啊，老太太在回去的这条路上，她的想法会发生什么样的改变。人心隔肚皮，思想有可能转变，就是一瞬间。可能老太太看见2万块钱啊，白花花的钱呐，银子在面前晃荡的时候，她就改变了想法。她一个拾荒的人，得什么时候、多久能凑到2万块钱？可能拿着钱就一走了之了。所以说我让刘老板跟着他一起去拿，啊，就防止他反悔这种情况出现。朋友们，如果说您身边也有这样的事情发生的话，您身边也有这种借钱不还的这种情况纠纷的话，每天晚上8点钟来我直播间啊，与我聊一聊。